intent 要怎么去，我们要怎么去开启哦，几个动作，比如说我们要开启这边主要就是，就最后的结果就是在画面上我只要做四个按钮，第一个按钮就是启动浏览器，不止启动浏览器啊，你还可以启动浏览器，并且让它连到哪一个网页，给它一个网址，这个其实非常简单啊，所以很多网站，很多 app 有没有？ 其实你会发现很多 app 它其实就做这件事情就好了。怎么样呢？它把写了一个 app， 然后呢连接到哪里？连接它到它的网站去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启动地图可能要启动地图，告诉它说，比如说某个餐厅或者你们公司或者你们的店面在哪里，告诉它位置，就传一个这个启动地图，传一个可能它的 location， 连到放在那个位置上面。 或者甚至打电话嘛，比如说甚至业务人员啊，他也可能很聪明啊。好像我最近就有在看房子嘛，那看到什么有些什么法拍屋有没有？我看很多业务人也不是业务人，好像也是上课的老师专门开这方面课程的，他就写了一个 app， 然后告诉人家说什么时间在哪边开课的一个 app， 当然会提供相关的什么法拍屋的相关的知识。那当然我也会想说，如果 我自己也可以来做一个 app 啊，比如说叫教学的 app， 那我可以把我整个课程放在 app 里面，但是这个会有个，当然会希望做得更好啦，它那做得非常的粗糙啦，就是只是基本的功能而已。那再来，比如说 email 给他的时候呢，也可以用这个功能。那这里面的话呢，不需要像之前什么 intent 还要 bundle， 然后还要 activity， 还要再跳页，还要再设定一堆有的没的。 这里不需要，这里需要知道什么东西就可以了。首先的话呢，几个动作，就是说呢 ，intent 里面呢有一些动作，包含就是说，如果你要后面有一些这个动作类型，这个类型里面的话呢，就是第一个，比如说 set view， 比如说我们要开启浏览器的话，其实这部分在你们的那个14至24页的下方也有这个表格，或者是编辑。 像打电话的话，就是 action 底线 dial 然后或者是打电话 ，dial 只是这个显示拨号，那 call 的话就直接拨出去了，所以 dial 只是显示还没拨哦 ，dial 是就拨出去了。所以呢，之前也有那个，我之前在某个科大也是有老师就问一个问题，比如说家里面有长辈，他可能不太会。 打电话，因为有时候你给他智能手机，他按钮不太会按啊，你就是给他一个 app， 告诉他说，哦，这桌面上这个有个紧急的 app。